来哦，现在19年的 NK4 Focus NK4， 2019 1500的，现在发电机异音，拉给我。19年 Focus 1.5T 的，这边现在看起来是都粘在一起了，转都很 K， 会卡住。 这样就卡住了，直接走进头。对啊，然后新的看就是有一段距离，转很顺畅，一样是原厂的 Formoco， 这是原厂车上的，整台车变柴油车，转了就卡住，它这个轴心已经会动了。OK。